哎，好了好的，今天依旧是由小木来到一一的天梯，我们依旧是路人单飞，这一把给大家带来一部 GA 的视频啊。然后这期视频也是让大家久等了，小满在这里给大家说一声抱歉啊，其实也是事出有因了，就是小满前两期视频也是说了一下，我现在开始在做 DOTA 的陪玩了啊，也是为了混口饭吃啊。然后来找我的观众，怎么说呢？可以用蜂拥而至来形容啊，还是挺多人的。然后这个东西也挺费时间吧，然后做视频也得花时间，因为也是第一次做陪玩，没什么经验啊，就在时间上没有平衡好啊。其实我消失的这小10天里边，我也没闲着啊，基本上天天都在陪这些来支持的观众打游戏。然后这段时间就更新比较慢，但是现在我已经基本上找到一个比较平衡的方法啊，可以稳定的给大家做视频啊，稳定的给大家更视频，就是说现在基本上属于一个礼拜给大家做一期视频吧。然后这7天里面我会固定抽出一个礼拜几啊，这个暂时还未定，固定抽出一个礼拜几，然后来做视频。所以就可以保证，就如果没什么事的话，基本都会稳定7天一部视频。啊，这几天主要是没什么规划呀，就来的人又特别多，而且又有那么两三个就经常打，可以一天打到晚的那种。所以说我最近这段时间更新比较慢，可能有的同学会觉得小马是不是觉得做 DOTA 视频不赚什么钱了啊，就没什么动力了。其实真的不是啊，主要还是来找我玩的这些人还是太热情了，也是很感谢大家。就是做 DOTA 也是我个人的一个兴趣。肯定会继续给大家做的，不会停，这个大家要放心。除非那 DOTA 是真的没什么人玩了，我去，这个人干嘛？哎，他没插我，他插我有点危险，但是有黑钱，他给我个加速应该也没事。好，不管这些，我们先到上路，下路已经是有3个人，烦请大家放心嘛，只要 DOTA 这款游戏还有那么一部分人玩啊，咱们这视频就不会断啊。你除非到时候真的是打把 DOTA 就要排半天才能排到，就真的没什么人玩了，可能就不会给大家继续做视频了。但这个我估计短时间内，这最近这一两年应该不会出现。毕竟 DOTA 还是个很有底蕴的游戏，哪怕我玩到现在，都还觉得挺有意思的。哇，这个人他把自己毒死了，他是有鞋的呀！哎呦，还被 QP 给收了。真是智商不够，拿命来凑啊！我好不容易跑到上路来，感觉一波挺舒服的发育节奏，被他们把兵拉走了，还送了个人头。啊，这边对面也是下路有3个人，我哎，我操，这 SK 我正走到哪儿，他追到哪儿，也是。哎，这一刀砍不死，那我贴个大药试一下，往里面钻。吃素往再往里面，哎，哇，这个树吃的没什么空间啊。如果是晚上，我兴许能多回一点，多回那么个一两秒。啊，但是这不还是赚了。其实接这个英雄打路人啊，我不建议大家选出来就无脑往优势路一站啊，除非你有非常厉害的保人英雄，你们这边，而且愿意保你，不然的话，我更喜欢。去劣势路先混着看，随时做好换一次路的准备。下路如果好混，就肯定一直混着。其实只要你针对性的换，主动的换一下路啊，就路人的这种执行力来说的话，就是你还是你换一次路就有很多的空间啊可以利用。因为接这个英雄怎么说呢？就大家都知道他是一个刷
刷就能把你刷死的英雄，大家都会知道去抓他。自己也不要那么死板。发现特别菜的前期队员发现不好混，如果去其他路可以比较混得好的话就坚决去，因为接这个英雄队友也知道这个英雄只要让他顺了也可以很容易赢，就他也会不像其他的，你其他路不好混了你去到那边人家还会赶你走不让你混，接基本上去到哪人家还是会让你啊。他又来了，哎，但这波冰挡了他，我直接往这边走。这个人还有点危险，看一下火猫有没有，火猫有没有技能，有技能沉默了，我开个E。哇，他还有差。哎，很关键，有大招，没事。哇，那这会儿，我的天啊，往沙漠里走。哎，输出有点不够，对面好的这一手啦，我只能说 nice 啊，鼓励一下。那这会儿接有大有魂戒就是个永动机啊，其实接刷钱有两个必不可少的道具，我是这样认为的，可能有的人觉得并不是必不可少，而且很容易就不出，就是魂戒加臂章。魂戒就是可以无限的放地，有地就放，有地就放，提升打野效率。然后臂章的话，两个好处。第一个好处，刷野更快啊。第二个好处，你在打钱的时候被抓，你是不一定死了，就反就是被 gank 逃生能力会大大增加，基本上来一两个还很难。很难把你杀了。而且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对面针对街基本上都会来野区抓呀，但有了臂章的街是可以打远古的，没臂章的街打远古很吃力，效率特别低，但有臂章的街是可以拉两波打，而且打起来效率也还可以。但很多街他要么不出魂戒，要么不出臂章，其实这两件我觉得都可以出啊，啊，都是必须要出的，很重要。是接出会要的一个坚实保障，可以这么理解。那这边 GA 的大概玩法和出装给大家就说这么多，我们也是话不多说，开始这期视频的观众互动环节吧。这期观众互动环节就是有个观众给小马发战内心，就说小马、啊、也是现在大家都说女孩都比较物质啊，我就想知道一下像我这种比较努力比较勤奋的穷小子啊，会不会有女生喜欢啊。好的，那小马作为新手福音业界良心，其实我之前也经历过类似这样一个事情啊，让我明白，让我知道这个问题的答案啊，就是我当时跟一个富二代同时爱上了一个女孩啊，然后他富二代整天游手好闲啊，那小满的话也是一个比较有上进比较努力的一个人，然后有一天我们就同时就刚好碰巧凑巧同时到女孩家去约她出去玩啊，我是走路过去的，然后富二代是开着豪车啊，这时女孩微微一笑啊，对富二代说了一句我非常意外的话，当时她也是对富二代说道，有钱虽好但并不代表一切，只要努力就可以啊。也是因为当时车已经开远了，所以我也没听清，只要努力就可以干啥啊。好的好的，至于这个问题的答案这已经很明显了，希望我的答案没有伤害到这位同学。不过说真的，观众互动环节关于谈恋爱这种东西，这种问题还有点过多了，我觉得，我就非常纳闷，为什么这么多人要，为什么这么多男的要千方百计的想尽办法的找
女生去谈恋爱啊？是酒不好喝还是游戏不好玩啊？你谈了恋爱之后这两样东西那真的就是跟你差不多就绝缘了。而且我个人觉得单身是真的挺好的，自由，想干啥干啥，没有压力。活得潇洒自在啊。而且最重要的是，当你一天忙碌的工作啊，你拖着疲惫的身体回到家中啊，你就能够休息，是吧？如果你有对象，你还不见得就能休息啊。这边接打野有七级啊，就如果哪怕有现战都要选择打野，尽量保持低调。因为你在打野，你整个人是从地图上消失的，如果战况比较激烈啊，对面会短暂的忽略掉你这个人，这会儿越低调越好，哪怕线上有兵都尽量不要去收。你去收一波，对面一看，哇，这街感觉有一段时间没看到他了，没管了，赶紧去抓他啊！什么开悟的来了呀，做眼的也来了，打得你很难受。虽然说出到 B 章的街容错率比较高，防干克能力也还可以，但总的来说有人针对你，那肯定不如你自己玩，自己在这里玩的嗨呀。所以说在能打野的时候就不要，就尽量不上线。哪怕是出到辉耀都可以再尽量多刷野，不过出到辉耀这个野怪就不够你刷了，但是有臂章的话这个野怪刚好。大家可以看到，反正你有条件就能拉双野拉双野啊。我时间不允许的话，如果是往40秒去靠，你肯定要等一下拉双啊。如果就20来秒30秒的话，你就可以赶紧放波地把这波打完，因为你放地肯定可以赶在50秒去拉下一波。反正就是尽量拉双拉双，这个东西怎么说呢，而且接拉双也挺好拉的，而且他还是可以一人拉两波野的双，去 A 一个50秒，去 A 一个怪拉一波，然后再顺着路去到旁边的一个野点用 P 再拉一波。然后如果有被对面来抓，就可以考虑把远古野这个资源利用起来，不然的话打远古野感觉没有打这个赚啊。其实他因为有个被动的存在，打这种普通野的话还是比较划算的。有点像这个爽，我只能说像一般的打英雄啊，会优先就在自己有输出之后啊，会优先打大野啊，钱多，但其实每个野对于他来说都可以，都很爽啊。小野单位多，啊，也不是单位特别多吧，反正就是那个葛特人那一家还可以，其他的话也打得也不错啊，又好打，又能触发被动。哎，这不也是被队友打了吗？我接这个英雄会稍显无聊啊，这也是这个英雄的节奏。这个英雄只要是在刷啊，只要你在刷，你就是对团队有帮助的。不像有的英雄，你刷就是在伤害团队啊，包括有些核啊。你无脑刷一直刷完全不打架就是在伤害团队，接的话你不无脑刷你都是在伤害团队。我觉得接的
主动打架是什么时候啊？就我辉耀之后再出到飞鞋和跳刀，不过出到辉耀之后你看着啊，我离能打架还差的比较远，但其实只要出到辉耀，这飞鞋和跳刀那真的是很快啊，就是个印钞机。像这个大爷，别的英雄打就100，我打有200，大家感受一下这个差距。好吧，我也100，我也100，你妈呀，感觉有点想给这个土猫帮他打个110啊。我就想说土猫你过来一下，看一下我这个木头棍子结实不啊，玩不玩啊。哎，我这不是晚上吗？而且我辉耀没运到，我变个身把他们变醒了。不是吧，有这么一说。哇，这会儿印钞机模式开启，接这个英雄是无脑死刷，可以刷死对面。如果你觉得无聊，或者说是时候要去干一波啊，还是等自己有跳刀之后。这边过来拉双眼，这边刚才打完的一波已经刷新。安打接一定要充分利用这个拉双和一波误打两波野。如果你这波也是拉了双的，你就不用一波误打两波野，你就把这个双清了。如果没拉双啊，就是单波，你就一波误打两波野。这是基本操作。哇，没符文，那我丢这个地感觉有点亏啊，我不如去刷钱。不过这里我也是没有漏我的辉耀，我刚才有幽鬼，不知道对面有没有查疑到这个细节。然后接这个魂戒感觉还是非常有必要出的，其实也遇到过几次有冰女的情况，我感觉有冰女接都魔法都挺缺的，他毕竟三个技能都废魔，而且耗魔量还不低，就大招有点回魔速度其实也是不够的。哇，这终于来了，但是我已经是那个挡不住的了，而且我有比较强的拉扯能力。哎，那下路，哎，我感觉作为录视频的话我还是过来吧，平常我肯定不过来打这一波，因为这是一波团子。地方出来个 AA 掉，哎 ，nice， 这一波居然还那啥了，还赚了、啊，怎么感觉脸有点痛啊？不过平时来说的话，像这种环是尽量不来的，特别还没出到跳刀，出到跳刀可以主动一点的打打团。其实最优的选择还是啥？最优的选择还不是打团，最优的选择是抓对面的带线一。你们在带线，你被他下波兵，直接摇了过去，上，上的飞一下再飞上，也可以。如果那种清兵比较慢啊，比较笨重的英雄啊，他在这里打兵，你可以 E 了，然后飞鞋 Shift 给他炸弹。就如果对面不是很，如果对面稍微有点大意的话，也是可以杀的，因为有的时候可能你飞下波兵会来不及，如果你没飞过去，或者说飞过去他走了，你可以反方向跳走，他也不至于能抓到你。没飞过去，其实有了辉耀的节制刷钱，到处都是他的刷钱的地方。兵线远古野区都可以，
哎呦，我这里准备杀这个剑圣的，结果开个大也是有点僵硬啊。那下路又打起来，我直接踢吧，这一波不管了，先踢为敬，躲一下躲一下。哇，死完了这，躲起来躲起来，在这里面保。哎，大家可以看到，哎，下面给大家展示了一个 GA 的一个失传多年的绝学，跳刀躲自爆啊。要掌握这项技能啊，要对必须对这个 E 的一个爆炸的时间有一个非常完美的一个预判，然后通过跳刀那么一瞬间的，只有那么一瞬间可以躲，把这个时间要把握好啊。跳刀躲自爆操作真不落，时间卡得好，还得数满岛啊，横批小满牛逼啊。好的，这里的话，这我感觉这个操作是不是有问题啊？不应该是我摇了他踢个石头过去，我过去就把他摇晕了吗？我也太相信队友了，我这大招要结束，我感觉这么我就赶紧跑啊！这里肯定来人了，没大不浪。好的，对面下路是四个人啊，杀的他。那上路就基本上是没人啊，有最多那么一两个也不敢来。我给他上路发一波，哇，这波先爽。主要为什么爽，就是本来我心里的预期可能有那么两三个不是我的，结果都是我的。刚才我那个算卖他们，算了，杀这么久，而且还是接在打的团，对面那不来一车人。有个眼，这 SK 就死了。啊，这把因为是有打幽鬼的话比较好用的就是大电，然后冰眼。冰眼打这个剑士也可以，打幽鬼强袭的优先级就比较低了。但是这有个比较百搭的道具是分身，哎，他好像没有我视野，摇他一波。嗯，刚好，哎，这个鸟也是拉的比较快。啊，就是接这就是飞鞋加跳刀啊 ，gank 节奏就是抓这种打钱的是，对面很难防。神出鬼没，而且伤害大家可以看到啊，刚才一个 QP， 我都没有大招，要遇到其他的一些人。伤害是妥妥的够啊！S 一下 ，S 一下，顺便就主要这 S 主要再烫一下远程兵。啊，大电到手。我接这英雄，如果你刷肥了，其实出什么道具影响都不大。他常出的是哪些？就辉耀是一个嘛，然后跳到最后六神的时候可以考虑换一下，也可以考虑不换啊。其实接切入挺重要的。你看这一波，帮帮帮帮帮帮！哇，怎么数值这么高？哎，哇，这幽鬼刚怎么了？哇，一下把我打炸了，我都感觉是一波收割节奏，因为我把有输出的都杀了。 SK 跟幽鬼其实输出并不高啊，被幽鬼荒芜打到了吗？
这不是五人团灭，这队友太浪了，还是我比较稳。我虽然冲了，但我把塔推了，我在上面。我刚才说接的出钻接跳刀很重要啊，我要给大家说，非常重要。在换六神的时候，你要真的要考虑一下，你是少了这个切入，你多一个刚正面的，你是不是真的就能打得过？接这个切入，它是带一个好几秒的晕，它是可以带秒人功能的，而且秒有选择性的秒关键人。当你卖了这个东西，你就不是那么随心所欲的想杀谁杀谁了，想切谁切谁了。跳到会要，然后没什么悬念了。哎，来，我大招还接。哇！哎，怎么？啊哈，还给我来了个紫月。这个接的装备就是什么冰眼啊，像这把我就会出啊，大电啊。不过比较常规的是强袭分身，分身之后做强袭。分身打架也挺厉害，而且还可以骗啊。你可以在这儿拆，分三个，然后拉一个幻象走，人家就追那个幻象，然后你两个里面有个真的，你再去 A 他们。本来就是他们杀你的，你都甚至能完成一波大秀。然后分身还可以帮你刷钱，骗技能。电池是好高啊，比较肥其实可以像我这么出比较爽。分身枪袭之后一般会补 BKB， 如果对面有个非常刚的像死温这种，可以考虑出枪袭打晕来针对他。还有啥？其实龙心有的时候接也出，不过龙心感觉性价比略低啊，也可以出，因为接回血倒不是问题啊。他主要是可以，就龙心可以用冰眼来代替，冰眼也撑比较多的血，而且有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被动。啊，如果对面遇到有末日这些的话，肯定要出的分身可以解，而且有一些比较需要解状态的，这都要看啊。但是接如果足够肥，是出什么装备都行的，只要出这些道具啊。你别来一点，什么死灵书啊，五级大根这些，五级大根都如果优势太大也可以，都可以，但尽量还是不出。就你不要搞点什么死灵书暗灭之类的，就应该暗灭什么疯狂啊，没什么问题。只要肥了，出啥都厉害。感觉无敌了这装备。倒是强袭的紧迫性不是很高啊，不用急着出强袭。哇，这个人，哎，他居然把他摇出来了。讲到你 SK 这种时候很容易摇不出大，就他自己打断，他这个大招很容易被自己打断。好吧，感觉这一步推下来对面要 GG 了，那赶紧挣这个这一波对面团灭。我们给大家讲一个真实的故事啊，这个真实的故事也前两天七夕嘛，挖的也是约了个妹子啊，成功约会啊，跟妹子成功约会，然后到了宾馆啊，这个妹子死活不让挖岛那啥啊，但挖岛又特别想那啥啊，挖岛就学了网上的一个套路，就对妹子说啊，我就蹭不进去啊，结果妹子居然同意了，结果这一蹭，妈的，哎，鉴于跟挖岛的友谊还没有走到尽头啊，这一蹭之后发生了啥？
我就不明说了啊，给大家一个想象的空间。好的好的，这边的话也是很强势，接小30分钟六神，对对面。这边对面有带空的感觉，还是不太，不要冒险。其实我有个大电，也不是说不能上，上去就锤了个 QP， 一柱开地 AAA， 应该三下能带走。Shift 一看一下，他也是比较警觉，拉不直接跳走。就像这种啊，感觉有点来不及了。他射完这波兵，你踢下波兵肯定来不及啊。你可以踢下这波兵，有可能他把那个兵给你打了，你踢不下来，踢不下来也无所谓，我继续刷，到处刷。踢下来，如果他跑了，你确实E不到，你可以往后跳。如果他不小心啊，你把他E到了，那就杀人。这边要打起来吗？我大招还有一点 CD， 不是特别想上。没烫上大电，不然我感觉这 QP 要被我大，要被我电死。好猛啊！这会儿就感觉对面宛如一群小朋友。真的是两三刀一个小朋友啊，而且我这两三刀就是一瞬间完成，攻速特别快。然后接这个英雄，其实强袭的优先级不是很高啊。我觉得强袭不用放的太早来出，因为你出山的时候就只要顺肥的话，对面的物理输出没起来，或者他有点物理输出，但是你因为有冰眼、臂章这一系列的道具啊，你血上限在那里，他也打不下来，也跟你刚不住。不过到分身符是一个比较正统的道具，分身强袭，这基本上什么都有。有血量，有输出啊，能刷钱，就当歇是能刷钱，就在刷钱上又更进一步。而且分身防先手也挺好用的，被对面先手了，这个分身很容易开出来，开出来马上再叫个大，哇，对面一波就爆炸了，这看不连不上。好的，那就这样吧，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